6月23号，修杰楷晒出一张贾静雯观看手机傻笑的美照，身旁没有女儿，两人似乎是在过难得的二人世界。只是一旁的贾静雯观看手机视频十分入迷，从而冷落了一旁的老公修杰楷。修杰楷晒照之时不禁抱怨道：“我说我有点无聊，他说去拿点吃的来。”这样一番话语笑翻众人。随后贾静雯好友杨明威晒出梧桐妹、布布、波妞跟随他们一家人逛街的美照，写道：“爸妈不在没关系呀，叔叔带你们出去玩。”照片中布布手牵妹妹波妞，友爱十足，两姐妹看起来十分听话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